你能想象吗？每天早晚用的漱口水，号称能杀菌清新口气，可能正在偷偷伤害你的口腔健康。而厨房里随手可得、成本不到1毛的神仙水，竟然是台北一位资深耳鼻喉科医生守护全家健康30年的秘密法宝。这个颠覆你健康观念的秘密，今天就为你揭晓。先别急着划走。正在看视频的你，是否也有这些烦恼？喉咙老感觉有东西堵着，咳不出咽不下，反复发炎，像有个老顽疾赖着不走。或者你家人长期被鼻炎折磨，一到换季，鼻子堵得像塞了棉花，晚上睡不好，白天整个人昏昏沉沉没精神。更尴尬的是，每天认真刷牙，可嘴里还是有股异味，跟小朋友亲近都觉得有点拘束。还有那阵天响的打鼾声，害得自己睡不好，还吵得家人没法安稳睡觉。为了解决这些问题，你跑了多少医院？吃过多少药？那些花花绿绿的药片，吃的时候好像管点用，一停药，问题又回来了。你还买过多少昂贵的漱口水？薄荷味、草本味，强效杀菌的，广告吹得天花乱坠，用起来辣嘴又刺鼻，可问题还是老样子，没半点改善。这些冤枉钱加起来，怕是能堆一座小山了。难道我们就得一辈子被这些小毛病折腾？不，今天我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台北一位被患者昵称为林妈妈的耳鼻喉科专家林美玲医生，行医30多年，诊治过无数患者。他说，最好的药方其实就藏在你家厨房。他甚至会把这个神仙水配方写在小纸条上，送给经济拮据或被顽疾困扰的患者。今天他要公开的就是坚持30年的独家秘方，一个简单、天然、超有效的神仙水漱口法。别急，在进入正题前，如果你关心健康，请先点个赞，打开订阅铃铛，获取更多健康干货。我想知道，你是否也想跟我一起探索这个秘密？如果有共鸣，请在评论区敲个1，没感觉就敲0。如果你也有类似困扰，欢迎留言，我会尽力解答。好了，咱们马上进入今天的重点，这个颠覆你认知的健康秘诀。在揭秘林妈妈的独家配方前，先搞清楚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们的口腔和喉咙老出问题？你知道吗？口腔和喉咙就像个细菌乐园，温暖、潮湿，还有吃剩的食物残渣，简直是细菌和病毒的5星级酒店。无数细菌在这儿安营扎寨，有好的，也有坏的。当我们身体棒、休息好时，好菌就像卫兵，能把坏菌压住，保持平衡。但一旦熬夜、压力大，吃太多甜食或油炸食品，这平衡就哗啦崩了。坏菌像得到外援的入侵者，疯狂繁殖，释放毒素和酸性物质，攻击喉咙黏膜，引发红肿、疼痛，腐蚀牙齿，造成蛀牙，还分解食物残渣，产生臭烘烘的硫化物，这就是口臭的元凶。更糟的是，鼻腔和口腔相通，这些坏菌还会跑到鼻腔捣乱，让鼻炎问题雪上加霜。现在你明白了吧？喉咙痛、鼻炎、口臭，根源就是失控的坏菌。很多人会想，那我买个强效漱口水不就行了？广告说能杀 99.9% 的细菌。但朋友们，这正是我们要戳破的第一个健康迷思。你家那瓶漱口水可能正在暗中搞破坏。为啥这么说？林妈妈医生一针见血地指出，是漱口水有3大罪状。第一，酒精含量太高，简直是引狼入室。很多漱口水为了追求清凉感，加入大量酒精，但酒精会刺激口腔黏膜，长期用下来，黏膜变干、萎缩，反而增加口腔疾病风险。这哪是保护，分明是在拆家。第二，化学杀菌剂好坏通杀，漱口水里的化学成分就像一颗无差别炸弹，
确实能干掉坏菌，但连保护口腔的好菌也一起团灭，菌群平衡被破坏，停用后坏菌卷土重来，这也是为啥漱口水效果不持久。第三，治标不治本，还让人上瘾。化学漱口水用薄荷味掩盖口臭，但没从根上改善口腔环境，长期依赖反而让口腔失去自我调节能力。听完这些，你是不是有点后背发凉？花大价钱买的漱口水竟然可能是健康杀手？那有没有一种方法能精准消灭坏菌，又不伤害好菌，还能彻底改善口腔环境？答案就是那杯平平无奇的温盐水。这背后藏着2个简单又厉害的科学 principle。 第一个，较高渗透压脱水法，听起来高大上，其实跟腌咸菜一个道理。你想想，撒盐后黄瓜是不是会出水变干？盐水漱口也是这个原理。调好的盐水浓度高于细菌细胞内部，一接触坏菌，细菌里的水就像被吸走一样，瞬间干瘪，没法繁殖，甚至直接挂掉。这可是最天然、最温和的细菌克星，它只针对单细胞的坏菌，不会伤害我们口腔的黏膜细胞，简直是精准打击的教科书。第二个原理是天然消炎法。喉咙发炎时红肿又痛，其实是黏膜组织水肿了。温盐水就像个超级排水管，能带走黏膜里多余的液体，快速消肿，缓解疼痛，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把发炎的垃圾清理干净。就像扭伤脚踝用冷水泡能消肿一样，温盐水给喉咙做了一次深度清洁。说到这，我得分享一个林妈妈医生亲口讲的故事，真实的让人动容。他有个患者，70多岁的王大爷，是个老病号，慢性咽炎和鼻炎缠了他20年。每天早上喉咙像塞了团棉花，咳得撕心裂肺，晚上鼻子堵得只能张嘴呼吸，打鼾声吵得老伴都得跟他分房睡。王大爷大半辈子都在擦鼻涕，中药、西药、洗鼻器试了个遍，钱花了不少，罪也没少受，可就是治不好。他都快绝望了，觉得自己这辈子就这样了。一次社区活动，他遇到林妈妈医生，忍不住把这些年受的罪一股脑倒出来。林医生笑着说：“王大爷，我教你个零成本的法子，试试看。”他把盐水漱口和冲洗鼻腔的方法教给了他。王大爷一开始半信半疑，心想这么简单，吃了那么多药都没用，一杯水能行？但看林医生那么自信，又没啥成本，他就抱着试试看的心态开始用。奇迹就在坚持中发生了。第1个星期感觉没啥变化，但王大爷想，反正没坏处，就继续坚持。到了第3周，他发现早上喉咙的痰少了。坚持到第2个月，老伴惊喜地说：“老王，你打鼾声小多了，鼻子也通畅了。”到了第3个月，王大爷自己都惊呆了，早上起来喉咙清爽，呼吸顺畅，几10年来第一次感觉这么舒服。鼻炎虽然没完全好，但发作少了，以前换季必犯的毛病，那年秋天竟然没发作。王大爷现在逢人就说，林医生的盐水比啥灵丹妙药都管用，救了我的喉咙和鼻子，还救了我的睡眠和夫妻感情。看，一个简单的习惯，只要做对了，坚持下去，就能让你的健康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到这，你是不是已经茅塞顿开，迫不及待想试试了？别急，好方法还得有好技巧。很多人试过盐水漱口却没效果，咋回事？因为他们踩了这3个致命的雷区。林妈妈医生反复强调，细节决定效果。下面3大黄金法则，赶紧拿笔记下来，做对了，效果翻10倍。黄金法则1：浓度是关键，这不最重要，也是最多人搞砸的。很多人以为盐放越多，杀菌越厉害，错大了。
林妈妈警告，盐水浓度太高，不但没效果，还会像炸弹一样灼伤娇嫩的口腔和喉咙黏膜，吸走过多水分，导致干涩，甚至引发黏膜损伤，得不偿失。就像煲汤，盐放得刚刚好，才能让味道鲜美又不咸。盐水漱口也一样，浓度对了，才能温和清理坏菌，还不伤自己。那完美的黄金比例是多少呢？记好，250毫升温水加1/4茶匙盐，这量大概是多少？就是家里喝汤的小勺子浅1/4，约1.5克。250毫升水就是一杯普通玻璃杯的量。这个比例调出的盐水和人体体液浓度最接近，温和又高效，最安全，效果也最好。有朋友担心高血压能用吗？林妈妈医生说完全没问题，关键是漱完后要彻底吐干净，千万别吞下去。我们只是用盐水清洁口腔和喉咙，不是喝下去。还不放心？可以买低钠盐，绝对万无一失。水温呢？最好用40度左右的温水，手背试试，感觉温热不烫就行，舒服又能让盐更好溶解。用啥盐？别复杂，厨房里的食用盐、海盐、岩盐，随手抓哪个都行，关键是比例要对。是不是简单到飞起？黄金法则2：时机决定效果。浓度对了，接下来是挑对漱口时间，选对时机，效果能翻倍。林妈妈推荐每天3次漱口，最佳时间表如下：第一次，早上起床后。一夜睡眠，口腔就像细菌游乐场，坏菌滋生的欢。刷完牙后，用盐水漱口，彻底清扫一遍，把夜里加班的坏菌全赶走，开启清爽一天。第二次，午饭或晚饭后半小时，注意是半小时后。为啥要等？刚吃完饭，口腔偏酸性，唾液需要时间中和酸性，分解食物残渣，让唾液先打前锋。半小时后，盐水主力军上场，清洁效果最佳，既能扫除食物残渣，又能优化口腔环境。第三次，晚上睡前，这回绝对不能偷懒。睡前漱口，就像给口腔和喉咙装上夜间防护罩，抑制细菌夜里捣乱，保护口腔一整晚。第二天早上，嘴里异味少多了，喉咙也清爽不少。黄金法则3：动作决定疗效。浓度、时机都对了，最后看动作。动作不对，盐水只是走个过场，白忙活。林妈妈的保姆级教程来了。第一步，清洁喉咙，含1小口温盐水，头稍后仰，差不多跟天花板平行，张嘴，从喉咙深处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，一定要有声。这震动让盐水像瀑布一样充分冲刷喉咙后壁，也就是小舌头、悬雍垂那块区域。感受一下，温盐水像个按摩师，给喉咙后壁做了一次舒服的 SPA。这过程至少持续30秒，然后吐掉。喉咙发炎严重的，可以重复2至3次。第二步，清洁口腔，再含1口盐水，这次不用仰头闭嘴，用脸颊和舌头用力搅动盐水，让它在口腔里翻江倒海，冲刷牙缝、牙龈，每个角落都别放过。这动作也得持续30秒，再吐掉。特别福利给鼻炎朋友的加分项，像王大爷那样的鼻炎患者，可以用剩下的温盐水轻轻冲洗鼻腔，可以用药店的洗鼻器或者手捧水，轻轻从一个鼻孔吸入，从另一个鼻孔或嘴里流出。动作一定要轻柔，别太用力。这招能把鼻腔里的过敏源和分泌物冲干净，让鼻子通畅到飞起。黄金比例、时机、动作3大法则你都 get 了吗？是不是觉得这方法妙极了？掌握这3点，你已经甩开90%的人，成了盐水漱口的高手。但林妈妈的独家秘方还没完，接下来
他教你几招进阶神技，让这杯普通盐水秒变健康神器。学会了基础用法，恭喜你拿到健康入场券。想让效果再上一层楼，那这些压箱底的进阶配方绝对不能错过。林妈妈教你加3种厨房常见神器，让盐水升级成针对性超强的健康神水。秘密武器1：生姜汁，喉痛的急救匣。喉咙干疼，像老师或销售那样说话多嗓子沙，试试在250毫升温盐水里滴几滴现榨生姜汁。为啥选生姜？它含有姜辣素，医学研究证明这是天然的消炎镇痛神器，效果不比某些消炎药差。用加了生姜汁的盐水漱口，就像给喉咙裹上暖宝宝，舒服又解痛。姜辣素直击发炎部位，驱寒消炎，缓解疼痛。咋做？简单，切一小片生姜，倒出几滴汁，滴进250毫升温盐水，搅匀就能用。这招对急性喉痛、嗓子沙简直是神救援。林妈妈分享过一个案例，李老师长期慢性咽炎，每逢开学嗓子就哑，用了生姜盐水2周，喉咙清亮了，一上午讲课都不煞了。他笑说，这杯神水比喉糖好使多了。秘密武器2：小苏打，蛀牙和口臭的防护盾。爱吃甜食，喝咖啡，嘴里酸酸的，口气不佳，在温盐水里加一小撮食用小苏打。为啥用小苏打？甜食、饮料让口腔变酸，细菌分解产生酸性物质，腐蚀牙齿，引发蛀牙，还制造口臭。小苏打碳酸氢钠，是碱性，能中和口腔酸性环境，像防火墙一样挡住坏菌。酸性没了，蛀牙风险大降，口臭问题也从根源解决。咋用？在温盐水里加一小撮小苏打，大概2指捏一点点，搅匀后漱口，尤其适合吃甜食或酸性饮料后用。但林妈妈提醒，小苏打清洁力强，1周用2至3次就够，为牙齿和口腔筑起铁壁防护。秘密武器3：蜂胶，免疫力的超级盔甲。体质弱，换季易感冒，想给身体全方位的保护，在温盐水里滴2-3滴蜂胶提取液。蜂胶是啥？号称天然抗生素，蜜蜂用它保护蜂巢，抵御细菌病毒。科学发现，蜂胶富含类黄酮，抗菌抗病毒能力超强，还能激活免疫细胞，增强免疫力，像给身体披上黄金盔甲。用蜂胶盐水漱口，有效成分直击口腔和喉咙黏膜，病毒细菌入侵的第一关口。蜂胶不仅当场消灭入侵者，还形成保护膜，同时激活免疫系统，内外兼修。尤其适合流感季或去医院、车站前后用，给全家提供顶级防护。生姜汁、小苏打、蜂胶这3大神器你学会了吗？它们像盐水的黄金搭档，按需搭配，精准解决你的健康难题。今天我们揭秘了林妈妈30年的健康宝藏，从一杯水的科学原理，到黄金法则的实用操作，再到3大神器的进阶配方。原来健康不需要昂贵药物或复杂疗程，最强大的力量藏在最简单天然的东西里。想想一瓶漱口水好几百，看牙医拿药又得花多少？而这方法1年成本不到1杯奶茶，省下的医药费和时间值大了。这才是最聪明的健康投资。林妈妈常说，最好的医生是自己，最好的药是好习惯。坚持盐水漱口不只是个小方法，更是对健康负责、用智慧生活的态度。健康不是别人给的，而是我们一点一滴亲手打造的。别再犹豫了，现在就去厨房为你和家人调一杯满载爱与健康的神水吧。坚持下去，健康的大门为你敞开。今天起，举起这杯健康神水，为自己的长寿健康干杯。
愿每位朋友喉咙清爽，呼吸顺畅，牙齿健康，口气清新，笑容满面，健健康康活到100岁。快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受，点个赞，订阅，咱们下期继续聊健康干货。